这棵青草种了五十几天啊，啊，这种焦焦的青草，但是另外有这丛，这细丛。这丛那是读册叫做芋头班的，后半段班，啊，伊搁咧开花。迄就是伊大了无好势，啊大了无好势，要死冻寒，啊要死去，啊要死去了后，咱这植物吼，这植物拢有一种，一种伊来大未起来，感觉伊要，伊生命要结束啊。植物若生命要结束进程，伊拢会开花。爱开花就是讲吼，伊要结束，爱伊吼，伊只花要留籽，啊籽藤啊传后代，啊所以讲，即丛要死要死，啊个结果要开花。这是作物的一个生命力的延续，啊这青草花，亲像鼠尾草。阿妈讲，亲像高山菜花，其实这就是仙草花。啊，仙草开花不适合这时阵，即马则是开始要进入热天尔，所以讲这个花爱家慢调。你若慢调，伊就吸收营养，佫开始佫大起来。大家好，这是传统的念土豆，我现在自己种，自己买，自己吃，这上盖古老，上盖传统的念土豆。啊，这是烤土豆，土豆就是安尼叫做烤土豆，烤起来就烤土豆。
这个是陈正的念头刀。南京的念头刀。哦。这阿嬷带孙仔来这念头刀。来，孙仔，你叫啥名？我叫金静涵哦。传统的锄头刀，传统的啊，咱拢皮鞋用的，因为传统的，这是上解好啊，锄头刀，你看嘛。这款锄头，这饱满，这水的。我爱乡村，乡村风景好。来吗？这个管理好吧。地上长青草，鱼儿水中游，鸟儿树上叫。我爱乡村。这烤这有比烤前草较轻松吗？较轻松的，用几粒嘛尔。我啦，你也教着我进阶，我就惨啦。啊，问题是进锄头时阵好吗？哦，然后。嗯。